今天结婚哪个这么缺德呢？来搬一些过来。今天我们结婚，让他搬吧，辛苦一点啊。我们不用搬了。我们不用搬。我们今天是最大的。主任。啊，这什么东西呀、啊？行了行了，晕倒了。打紧了呀！哇，真的是很臭啊！哇，这里有个大金链。大哥啊，一包都是钱呐、啊！哇，发了发了，起码十几二十万。对呀、啊，喂，够我们花一年多了。来着，我看车里还有没有？快点，还是。这个车挺亮的，要不要？要。你马上坐，来，行行行，哎，哎，哎，重不重这个？快拿钱！你开车啊！怎么都躺地上了，美女，美女，哎呀，帅哥，醒醒啊！怎么都躺地上了？怎么回事啊？还这样啊？我老婆呢？啊？我老婆呢？那个彩礼包，你的项链呢？大金链，我大金链也不见了。别乱走，别乱走！哎，站住！干嘛？过来。我老婆呢？车子也不见了。啊？你什么老婆啊？我先不说没了我老婆，我今天结婚了，我新娘了。新娘子是不是你那漏找了？我不知道啊，我那个车子也不见了。我刚想进村，然后就发现你们都躺在地上了，然后我就过来叫醒你们。这里就你一个人，除了你还有谁？我不管你，你陪我老婆。上哪里去陪你老婆啊？又不是我捉脚的，不是你捉脚，还有谁？还有你们，这哪像结婚呢、啊？哎呀，我有一个婚戒的，还有一包。你把新娘都拿走了，你说像什么样？还有一包礼金啊！我跟你说，我大金链啊！我到这里一点东西都没发现，就发现你们三个人躺那里，是不是你还有其他同伙啊？不是你，我们的婚戒、新娘、彩礼钱、金项链被飞掉了。我还叫醒你们，我还不走，我理你们干嘛啊？是是我傻的啊？还在这里被你抓住啊？是不是你的同伙把钱拿走了，就叫你来把我们叫醒，怕出人命，是不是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我没有同伙，肯定是。快点，快我老婆！不是我，不是我，哎，你把新娘子叫出来。没冤枉好人了，你这寒了好人一场心意啊？我。钱不跟你说钱不钱的，我现在我要我老婆啊！那你怎么证明你不是你啊？嗯，我50多岁了，我才娶一个老婆。那里有摄像头，我们村长可以调那个摄像头看了。我打电话叫村长出来，快点！喂，村长啊，我在鱼塘边那里被三个人讹上了。哎呀，你说什么话？要说我偷车，要说我偷新娘的，还说我拿那个彩礼钱，你出来帮我处理一下，调一下那个监控看一下。哎，快点出来证明一下我清白啦！啊，好，你才清白的，除了你就没有第二个人了，跟你讲。那你不像个好人。除了我一个好心人，还有其他人好心吗？哎呀，连我的新娘你都弄走，
真是无法无天了、啊、你啊！丧尽天良你啊！啊，村长，村长，来的真是。你是村长啊？怎么回事啊？回我老婆！你就是赵田山的村长啊！听我说，他们三个讹上我了。怎么我一出来，你叫我陪你老婆？我老婆被人家撸走了，肯定是他的同伙。哎，就是他的同伙。疯子不是这样的人啊！我在我们村，他挺好的、啊。你不可能掳走你老婆，每个人都给我发好人卡呢。那怎么回事啊？到底我们刚刚结婚的从这里进来，开一个婚车的，来到这里，不是有个车在挡住吗？而且想下来挪一下，然后就晕了，晕了起来，新娘不见了，钱不见了，大金链不见了，新娘车不见了，怎么搞？我怀疑他们讹人。什么讹人？我到这里，他们啥都没有，就三个人睡在那里。这里就你一个人，除了你还有谁？肯定是你干的。他是不是在你们村整天游手好闲的？没有，他是正经人，人家是公务员来的。我有工作来的。怎么可能讹你钱呢？我调一下那个监控看一下吧。快点啊！哎，过来看，两个人作案呢、啊。咦、哦，是不是他兄弟啊？哦，没有，这兄弟。看得有点像了，你看我老婆被他背走了。哎呀，四炮啊，四炮和小智他两兄弟啊。哎呀，又是那两个搅屎棍，什么时候出来啦？哎呀，你们村呐、啊，往这边走，他应该是捉回家了吧？哎呀，快点啊，快点帮我追回来啊！我先帮你报个警，报警，我快点追啊！新娘被人家生米煮成熟饭，又麻烦了。是报警中心吗？对对对，我这里是富贵村的。哎，有一辆婚车从我们村这里经过，哎，然后被那个四炮和那个小子用那个迷魂烟把人家迷倒了，啊，把人家老婆都拐走了。哎呀，岂有此理！对对对，我们赶紧派人过来啊！哎呀，事情难搞了，应该是回家了。看那个摄像头的录像，是往回家的那个路方向跑了。你赶紧到我们村，你来到鱼塘边直走，然后上坡拐弯，就到他家了。哎，对对对，哎，好的，快点帮我找我老婆回来啊！你们放心，他们跑不掉的，他们是进村的，不是出村的。是跑完不掉啊？问题他们两个那么快，微信连回去，谁知道干出什么事？是不是？放着你先开车，你们跟我走，去他家找他。快点啊！不然等下老婆不见了。我们在果园摘果，我儿子被一个面包车抓走了，两个，一个男的，开车那个好像是女的，银色的面包车，好，你一定要拦住我，千万不要放过去，好，哎呦，怎么？刚才我们看见那个保安，我开这台车找这台车就不要了。这个烂铁台要他干嘛？卖这个？你看，哎呀，十岁，视频是嫩肉的。那怎么弄？最少能买个200万，我已经联系好买家了。这个车就不要了，我先开这台车找，然后你装成一个老太婆，背一个小孩，说是啊发烧了。发烧，孙子是吧？啊，对，行。然后我就到前面一点接你，行，好不好？行，那我去哪里换那个衣服啊？前面一点有个破房子。哦，好，那我把它拿过去。啊，好，你我那我先开车走了啊。知道。停车！王大哥，就只有你一个人吗？是啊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
你们村这里手卡呢？手卡这几天有了，又不是白色的面包车，这是蓝色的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很看见这么紧张的样子？是不是你重新喷漆了？没有啊，我买的时候就这样子啊。我看一下车里面啊。好，进去看看吧。好，谢谢你陪我。好好，你看一下吧，就我一个人啊。路上怎么这么多衣服啊？哎呀，农村的地方肯定的，家里有个几个小孩嘛，是不是？再说了，我想问问你，怎么你们村有个保安这么紧张呢？你们呢？干嘛呢？哎，这个你外来的少打听。哎呀，就是我们村就被抢走了一个小孩子。哦，你们村被抢了小孩啊？那我村里也没有，我又不是坏人啊。那你有没有看到这么高的七八岁的孩子？没有，我一路过来没看见啊。没看到吗？没注意。那行吧，过去吧。啊，好好好，谢谢保安啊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陪我。过吧，过吧。慢走啊！啊好，赶紧保安啊！苍蝇会飞过。银色面包车，白色。他妈！保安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停！救命啊！后面抱我这个什么？我儿子有传染病啊！你别过来呀、啊！他有传染病啊！现在我要急着送去医院呢。所以你谁啊？没见过你，把口罩戴下，我看看。我是住南川的，就隔壁啊。没见过你，你又抱个小孩子。那我儿子发那个传染病呢、啊？你不要看我们那么近，等一下我是负责的哦，告诉你哦。快点啊！救命啊！保安，我们村被抢走那个小孩子，现在出来一个小孩子。那你是不是确定要摸他有传染病呢、啊？我说好了吗？我是不负责的哦。你看我那么近呢、啊，你被你这么晦气的东西，过来！哎呀，真的是的，要不是我亲儿子啊，我都不管了、啊，真的是。你怎么这么多事呢？传染病感染了我怎么搞？我才1800一个月，总不能把命搭上吧？哎，有没有看到有人出来？有人是有，面包车呢？有一台，但是蓝色的面包车。蓝色的吗？嗯。我看了一清二楚，我也看，我以为他是重新喷漆的，我又摸到那个油漆，不是。你哪有时间还重新喷漆啊？真的没有吗？哎啊，对，还有一个女的抱一个小孩，但是那个小孩有传染病，他两个都戴口罩了，我都不敢碰啊，传染到我。嗯，没有，没有面包车，你说的白色、银色都没有。那怎么办啊？我一路过来也没看到有人啊。那我在你手里戴大半天，你没看到有面包车出去啊？那可能还没出来，要不我们回去找找。那这里怎么办？我们回去收仔细点，这里他应该过不去的。来，走走。喂，保安，这个面包车。面包车。嗯，赶紧看看。好多道具啊！你看，还有新娘服哦。哎呀，人跑哪里去了？一路追过来都没看到。哎，你刚才说。有个女的抱了一个小孩出去，是抱了一个啊，啊，还有一个蓝色的面包车啊，那这个车人家不要了吗？可能是汽车了，肯定是换车了。那这个车人家不要了？哎呀，人家卖给小孩都能买几百台这种车了，哎呀，怎么办？啊，报警。那我也没放过他。你放过了，你闯大祸了。喂，110报警中心吗？啊，这里是公鸡村，刚才有两个人贩子，我在我家果园边上摘果子，然后那个人贩子把我那个小孩抓走了，啊，一男一女，他们留了一个那个面包车在我们村路口这里，你派人过来取证一下，调查一下，好，他们开一个蓝色的面包车走了，你知不知道那个蓝？车牌，谁记得那个车牌呀、啊？啊，那个车牌不记得，你过来取证一下。这个，这还有一辆车在这里。啊啊，好，等警察等一下来。我看过了，车底跟车顶都没有人，看过了。那我们注意一下，看看刚才往哪个方向去了。
咦，人呢？快点啊！来来来，小心了、啊，弄脏了，等下就不值钱了。哎，哥，坐好啊，辛苦你了啊！他开车，这样。我们村花卖呀、啊，还捂住，估计是人贩子。我赶紧跟上去看一下。这应该这里的吧？喂，梁老板啊！哎呀，你要那个货我找到了，对对对对，刚刚找到的。大概22岁左右，还是个小生妹啊，很漂亮的、啊，肯定能赚得过，肯定能卖过好价钱。对对对，比上次那个还要好。对呀、啊，没错。嗯，好的好的，那你什么时候过来啊？我已经到了你要的那个地方了哦。什么？还要等到晚上啊？哎呀，大白天的，你叫我上哪里啊？好吧好吧，那说好了啊，90万，一分都不能少。对，嗯，那你就拿现金哦。好好好，哎呀，这个梁老板怎么还要到晚上？哎呦，这个人贩子，我不够再打，我得打电话叫我老公一起。那么久我怎么还不来呀、啊？哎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什么情况啊？哎呀，我刚看到我们村那个花麦啊，被人抓走了。不会吧？那个车就在前面，赶紧、我们赶紧跟过去看一下，怎么在哪里？前面前面走。车呢？就是这辆车。就是这吗？小声一点，我该看了，我该听到他打电话了。现在他应该在睡觉了。我小声。让我老公就在里面睡。给他打电话叫人过来。我早就知道有人跟我了，原来真是有一个，哎呀，哎呦，怎么还这么漂亮啊？还带上个男的，本来我不想抓你的，是你自己送上门的，你不要怪我。哎呀，今天发了一箭双雕。哎呀，就不等梁老板，你去卖，啊，看看拉哪里去卖，猜猜。应该就是这里吧。对对对，小静。来了来了，货呢？在这里，我拿下来，拿下来，我验一下货。好。尾巴做干净没有？非常干净，你放心好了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这身材还可以，比较适合做老婆。那肯定啊，是不是？我们都是，说的，你看，可以可以，可不可以？能不能便宜点？刚才我联系梁老板了，他说给80万，我看见你的份上我就60万算了，50万，你看很难搞的，这个才20多岁，是不是？你一看就是能有生养了，是不是？哎，我60万就60万，你确定是远的地方了吧？确定，非常远的。那我拿钱，快点拿钱。哎，你点一下，大哥，你这是干嘛啊？这个是谁啊？我弟。你弟啊？啊，我不是
很难讨老婆吗？买一个，就是嘛，他别声称哦，不要说乱说嘛。我的，你不要乱摸，这么漂亮啊，多少钱买的？60万，60万，对呀、啊。不行，我也得要一个。哎，你先补回去。那你问他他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啊？你也想要一个啊？我也没老婆啊。哎，我先问个你大哥去。哎，小弟出来一下，你叫大哥出来。他真的是你弟哦？是我弟啊。是不是的？是我弟的意啊。亲弟。对对对。还有没有？你别问那么多，你还有没有女人呢、啊？我跟你说，有是有，但是那个要贵一点的哦。怎么还贵一点呢？最少80万，漂亮一点是吧？漂亮，年轻一点。那你拿过来，我看一下去。好，我现在就拿。车上就有，还有一个。车上是吧？你娶老婆，你也不告诉我一声，这种事不能声张啊。看，你自己看着。你看，我们都买两个了，便宜一点啦。这行不行？这个漂亮一点。你看，现在这个才18岁，18岁呀、啊？对呀、啊，前凸后翘的，肯定好生养。这个屁股翘，这个能生儿子，肯定100%能生儿子。你没脑袋呀、啊？谈的价钱呢、啊？买两个了，不便宜。便宜点。哎，这打个折给你吧，68.8万，怎么样？68万，差不多。刚好我这里面有。68万了，我没有那8000块了，这里面只有68万。啊，算了算了，密码多少啊？密码60，60啊。那我跟你讲啊，所有的尾巴我已经帮你们搞清楚了。还有以后见面，互不相识了吧？以后见面都不认识谁，我也不认识你，也不认识我。哎呀，你被捉了，别供我们出来。没问题，害我们两兄弟呀、啊！你也知道我干这行干了这么多年了，是不是？什么时候失过手啊？对不对？那行。就是我跟你们说啊，你们要看好这两个哦，跑的话我就不负责任了。放心，我懂的，我锁房间里面绑起来、啊。你们锁，生米煮成熟饭，对，搞两个小孩出来，他就跑不了了吗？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对啊，怎么弄醒啊？你回去给一点盐水他喝就行了。盐水是吧？啊，对对对。然后哎，我看见你们两兄弟这么好，哎，我。再给一点钱你们，我恭喜你们啊！明年这个时候你就记得请我喝喜酒哦，买那个满月酒，知道没有？生儿子了，我第一个请你。好好好，那我先走了啊！啊，以后不要联系我啊！啊，送繁花如意。开车。哦，你这个病情严重啊！怎么个严重法呀？能不能治啊？能治是能治，但不过要点。给个红包我啊？嗯，给个红包我就可以了，是吗？红包你自己看看着办。百年好合，什么意思啊？看里面。里面啊？是要装什么？这个东西装什么？这个能装什么？你这个脑子也不好使，所以说你这个病难治啊。那你连我这个脑子帮我一起看一下呗。你先放点钱进去，我才能帮你开单治好你。哎呀，一点就明白，这个脑子还是有的治的。这个脑子还是有点治。别看，一边去。啊，那你看一下，我这个……哎，这个医院有规定，不能随便收病人的红包，这个。哎，我知道了。哎，这个不能随便收病人的红包。哎、没事、哎。我们做医生的也是有天职，不能随便收红包。那你看我现在头晕脑胀的，那你都是给开点那个我回去吃啊。你不单只是头晕脑胀，你啊还要点这个脑进水。什么？开个单。难道我出汗的时候那个水全都进里面去了？啊？开个单子，就写在这里了。
不是，你开个单子，你直接把那个药给我就行了吧？你开什么单子啊？我又不会看。你去中药材药店去自己抓药，我这里呢有一味药没有，先给个200块，这个诊金加这个单位。啊，不是，西夏，你看你这个药名也没有，现在还要给这么多？刚才你这里不是说这什么？这我的，我没收你红包，快点啊！200块钱是诊金，还有这个单子的费用，你给还是不给？不给就单拿回来。那是不是就药都病除了呀？你去抓药吃2天就好了。那好，那我看见我现在这么难受的方向，我就给你啊。如果说我把这个吃完，如果说啊还是那样子的话，啊这个情况没有好转的话，我过来把你们家门给拆了的啊。肯定会好的啦。你拿好啊。那我先去抓药了哈。我先抓药了。去那个大贵路那里啊。哦，好嘞。啊。喂，干嘛？啊，对不起，大哥。干嘛的？没有，我是隔壁村的，我老婆她突然间晕倒了，我赶着时间去送去医院。你老婆？啊，对，我隔壁村的，走这个小路近一点，紧急情况嘛。哎，行吧。啊，对不起了啊，都不小心一点的。哦，晕的，什么情况？哎，不太对劲。白白嫩嫩的，肯定能赚个好价钱。哎呀，这辈子上半辈子我都不用愁了，有钱了。往好一点，安全起见。等下他跑了就麻烦了。白白嫩嫩的，哎呀，肯定好价钱联系好买家去。大伯，哎呀，前段时间你不是托那个人叫我帮你找个老婆吗？我知道，不过家庭有一点贵哦。哎呀，你也知道，你看我已经找到一个大概35岁的，对，前凸后翘的，肯定能生养，对，不过价钱有点贵哦。哎呀，你知道你们的条件啊，你就在大山里面的能找到一个已经不错了，价钱的话是不是最重要就是能传宗接代？哎呀，反正熟人介绍了就不多吧，就60万啊。就按照这个市场价，好，那好吧，那我明天我就送过去啊，你准备要现金哦，知道啊？好的，好，哎，嘿嘿，完了，兄弟，哎呀，啊，看你。我呢，先说一会儿再说。我原来是人贩子，要想个办法怎么解救这个女孩子。有了。谁呀？咦，谁呀？
醒醒，醒醒啊！醒醒啊！谁呀、啊、你呀、啊？哎呀，我看到那个男的把你背过来。你干嘛绑我啊？哎，那个男的绑的，交易绑我都没看见。快快快，拿手快点！哦，这个杨哥在叫我问路的。小声一点，先把他绑起来。是帮手。这个帮手，你那个绑脚。你快点来帮忙啊！你知道他有没有同伙啊？知道啊，赶紧赶紧的，绑好。现在就看到他一个人。那怎么办啊，大哥？先把他叫醒，问一下他。我刚才听他打电话说要把你卖到那个老山深山里的那个老头。买我去深山里，就那个给老头啊！嗯，醒醒！怎么那么坏呀、啊？醒醒！喂，哎，你是谁？我是谁？你是谁、啊？我是谁？别乱动！我是正义的路人，你知道吧？啊？什么正义？关你什么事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哦、刚才我碰到你，你是不是？啊，怀恨在心，把我绑起来！在心？她是我老婆。你老婆？你问问她，人家认不认？怎么？别打了！什么你老婆啊？我就是从那边路过，你现在问了个路，就把我搞晕了。现在还想卖我去大山里给人家做老婆啊？你这个人怎么那么坏啊？啊，这现在什么社会？还有没有同伙？妈的，你破坏我好事，有你好看的以后，我跟你说。那你认清我来，认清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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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。大哥，在我们村乱搞这种东西啊！这他不是这个村的。不是啊，不认识他。你到底抓了多少人？抓了卖多少人？还有没有通过？破坏多少家庭啊？买卖犯法的，知道没有？你又不去请教我，为什么要告诉你？我有没有通过，关了什么事？哦，对，我们要报警。报警。报警，把他这个人拉到里面去。不，给个机会，不要报，不用。我们村就有那个景点，我认识有人的，到时候我带他过去，是吧？啊，大哥，放过我的，你看我你他你，头发不选的你就放过我吧，我第一次，谁信你啊？哎，这么熟练，真的我第一次过。大哥，啊，这种人呢不能放了他，又不是遇见你这么好的人呐，我真的是被他卖到大山里面去了，那我这一生真的是毁了。真的太感谢你了，大哥！一看他就知道，还知道找这种荒废的房子。那现在怎么办？把他，要不直接打他过去。给个机会吧，给个机会。你给人家机会了吧？不要，大哥不要！什么不要？你那么多妇女，你给人家机会了吗？啊，走，人家都不要了。啊！不破烂。破烂了。哎，他破烂了是吧？是啊。要不要那个纸皮？要啊，你有纸皮卖吗？要，来，你带我去。哎，在这里，黑不拉几，你几吗？这里，我拿给你。来，看一下。啊，我先去拿账啊。去吧。啊！多少钱一斤呢？5毛钱一斤呢。5毛钱一斤呢？啊，这个纸皮那么厚，才5毛啊！哎呀，现在跌价了吗？你看这个，那么行，这个收纸皮的还那么多话。收纸皮的怎么了？没什么什么，你看我看啊。10斤。哎，行，那么臭一身汗，10斤有5块钱。希望胖子怎么了？我凭我本事赚钱。行，啊，5块钱。走了。谢谢了，美女啊。走吧。哎，就一个收破烂的，还那么多废话，哼。哎，今天晚上要去喝酒啊？哦，我不知道还有没有钱哦。这个可以安排啊。嘿，这死破烂了，你走路不看啊？哎，
对不起了，对不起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妹妹，长星星的，都走路不看路。在找什么？有没有看到放酒那个盒啊？哎呀，今天我买那个破烂了。哎呀，我还放了一个圈楼在里面。哎呀，那个烧麦楼傻不拉几的，还买了5块钱。怎么你卖了？那里面我放了1000块钱呢。你还偷什么钱呢、啊、你？还不说你快点把那个破烂佬找回来！哎呀，快走！看看那个破烂。哎，你看，就是那个破烂佬，就是他说的破烂。有没有看见一个很漂亮的那个装酒那个纸盒啊？看见了，那个纸盒里面还装1000块钱，那、啊、还给你，是吧？那可以200你。这个不是我辛苦钱，我不要。这个是你们的，嗯、啊，还给你。哎，虽然我穷，但是我不是我的钱，我也不要。今天我们结婚吃个喜糖啊，我想问一下那个平安村怎么走啊？前面左拐。左拐啊，左拐左拐走吗？走1公里吧。1公里啊？啊、哦，那也不远啊。哦。我操，大爷。嗯。吸多一点，吸多一点。应该可以啊，要力。大爷，你是这条村的吗？嗯，身上有没有钱呢？有啊，拿出来，借给我们用一下啊。喂，这个药力可以哦。对，有的，哎，怎么这么少啊？才2000块钱，真的。大爷，这里多少钱呢？2000。才2000呢、啊。看就知道是2000块钱呢、啊。我问一下家里面有没有？问一下。家里面有没有？有多少？30万。30万啊，这么多钱啊？真的假的呀？退休金。你家里30万的退休金呢、啊、嗯。退休金呢、啊、一不做二不休。看到底。好，我先问清楚，弄清楚他在哪里，有什么人。啊，你家里面有什么人呢？我女儿。你女儿、啊、在家吗？在家吗？不在。去哪里了？镇上了。去镇上了。哎，去镇上应该没有那么快回来的，这里山旮旯的地方。现在去镇上。从这里去镇上有多远？10几公里。10几公里，哇、哦，太好了，真的是天助我也。还有没有别的东西呢？嗯，有金。还有金哦。还有金啊，这老头怎么这么有钱呢、啊？我长了这么大还没看过金呢。我也是啊，老公。你发了。衣食无忧了。大爷，带我们去你家好不好？等一下，我们先。大爷，我跟你说啊，嗯，如果等下有人看见了，你就说我们是你们。远房老表，在我们结婚去我们家喝多了，我们等你送回来了，知道没有？对，送你回家啊！我们去送你回来了，一定要记住，如果有人看见了，我们是你们远房老表，今天结婚，你在我们那里吃喝多了，知道没有？老表，哇，这个药力可以，等一下，结果是预防万一撞到熟人，来，带他上车，快点，跟我们上车，来，那边，快点。慢点啊！能上吗，大爷？慢点啊！不好了！大爷，下车。是这里吗？对，前面那里。前面啊。啊。医生。哎，你是谁啊？我是在隔壁村服务的呀。怎么了，医生？怎么了？不，你问他。老表，喝醉了。老表啊。我今天结婚，他去我们家，喝喜酒喝多了，我们把他送回来。
哦，一十五以后小喝点嘛。啊，老表结婚也不能喝太多啊，小心点啊。啊，知道了。嗯，喝那么多酒。哎，小姐，来请。回来喝喜酒啊？喝什么喜酒？谁结婚呢？你老表啊，我刚才从你家那里过，你爸喝醉了。我老表？对啊，他送他们回来，还穿着新娘服呢。你不回来喝喜酒啊？我没有哪个亲戚结婚呐、啊。你亲眼看到了？我看到了，我还问你爸了，他说是你老表送他回来了，你爸喝多了。你刚才说新郎新娘送回来的？是啊，爸喝多了，我爸滴酒不沾了呀，怎么可能还新郎新娘送回来？我老爸有这么大的面子吗？哎呀，反正我就是看见了，真的是喝多了，迷迷糊糊的。你爸不可能啊，我回去看一下。哦哦，喝多了。大伯在不在这里？这里。哎，等一下站住！你点烟，等一下，他回去那个药力过了就麻烦了。哦，对对对对对。等一下啊！吸多一点，吸多一点。大爷、可以了，你回去拿钱啊！我们在这里等你、啊。快点！哇，老公，我儿子买别墅了。马上我们就有钱了，因为今年我又去广东打农村了。哇，太好了，没想到。开年的头一会就给我们撞到了，都是30万，还有黄金，黄金，不知道黄金有多少哎。大爷，这个就这个啊，哇，都是你退休金的，哇，我发了，哇，老公，钱的味道，我这辈子都还没看见这么多钱的，来拿，大爷。你不是说有黄金吗？对呀、黄金呢？你回去拿黄金就来。快点！哇，我们还有黄金。当时我们结婚的时候，我没送过黄金给你，现在我就送给你。嗯、哇，终于有带一回黄金了，真的是。我就说嘛，价钱你肯定不会错的。那肯定的，干我是心老了嘛。怎么那么久啊？对了，不会醒的。没醒。哇！硬邦邦，我看看，真的，硬邦邦，闪闪发光了，哇！我给我带着，你带着，这个台面也带着，哎，我这辈子还没看见这么大的音箱呢，哇，身份马上就高了，刷了，像一个富婆一样。哎，问这有没有别的退休的？大爷，你们村这里还有没有别的孤家老人在家有退休金的？有没有啊？前面路口。右转那里有一户，那前面路口右转有一户，他有没有钱呢、他儿子啊什么去广东还是去哪里了？儿子去广东了。去广东了吗？嗯。是不是很有钱呢、有。你确定不是？确定。哇，我们要不就一不干二不休，干到底。让他先回家去。就让他在这里，不管他了。我们走。那我先走，去下一家。去下一家，走。爸老爸，老爸，去哪里喝喜酒了？老表，老表，嗯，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怎么不请我呢？老表，喝醉了，老表就请你喝醉了啊？嗯，怎么回事？喝醉了，看来问不出什么了，真的是怎么不请我喝喜酒？真的是，老表，哎呀，喝醉了，哎呀，喝醉了，你从来不喝酒的，不管你，真的是。这么老了还喝这么多，老表，喝醉了、那个保险柜那个怎么打开的啊？老爸，喝醉了，什么喝醉了？那个保险柜打开了，里面的全不见了。老爸，你干嘛打我啊？你啊，那个保险柜开了，里面的全不见了，开了。是啊，拿去哪里了你啊？老表，有一个新娘车过来问路，然后给喜糖，然后我他就拿个什么烟，什么东西，反正好大的味道的那个东西，然后我就到家了。
到家了，他让我拿钱给他，我就拿了。他们呢？他们啊？他们肯定跑了，还他们？他们真的是？去前面那个老李家去了。老李家啊？他们问哪里有孤寡老人，然后我就告诉他了。赶快去报警啊！不要让他再祸害别人了，真的是肯定是给你下了什么药了。哎呀，哎。